卖鸡的，不卖骡了这会儿。卖鸡的啊。人卖骡干么？买了这鸡子，要不然的知道。嗯。完了吧，完了，然后完了就让他穿去。嗯。这视频一发过去，外国人都笑了这个。也是要机子，也是要机子。也要机子。这印度的蓝光一号，孩子小半天小不会。我给他找个印度是那个俺们指俺们黑人落的个，骑了2钟头给他搞定了，给他弄清了。后来他说让回去，我说好就行了，你给人预约的15天，签证是15天。后来说不给这么多钱儿，我说你这给你弄成了，你都给这钱儿就行了呗，你管人接多长时间弄成了？这骑了个3-2下都给他弄成了，他们家鼓捣了多少天都鼓捣不成，2锤子都过去了。也给他弄成。我给他找点人实在呀，我跟他说了，他说他说我这都是慢慢弄的，他说哎，慢慢弄。我都是说呀。就是说呀，我说你这你看弄的这个，人家不好。你怎么不好嘛？这要求的这空是怎么都知道？我们都不好治，他越洗了越不好治。我治的快呀。看看这个，看给压2根丝的。给他压2根，让他看看。8万，就这个有点还行啊。嗯。